体育赛事镜头带引到玉里镇，全国青年杯暨太平洋射箭锦标赛今天在玉里国小永昌分校田径场开箭揭幕，吸引了超过1200名的选手同场较劲。由于花莲县拿到了今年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主办权，射箭比赛更也在玉里举行，因此呢，今天这一场赛事可以说是提前的为全中运来暖身。比赛开始之前，选手先在场边热身伸展，也有选手先把反曲弓架设好，已经准备好要上战场。就是全国青年杯暨太平洋射箭锦标赛，来自玉里国中的在地选手也都说准备好了。应该是有一些信心，还是有信心可以拿到好一点成绩，希望可以拿到一点成绩。全国青年杯暨太平洋射箭锦标赛3月1号在玉里国小永昌分校田径场开箭揭幕，吸引了超过1200多名的选手同场较劲。由于花莲县拿到今年全国中等学校运动会的主办权，射箭比赛更在玉里的永昌分校来举行，而这一天的赛事提前为全中运暖身。我们在这个运动选手很重要的就是要在这个好的地方创造出好的成绩，那大家用彼此要竞争，但是呢这个竞争的过程当中要保持风度我们要有礼貌，要有秩序来创造我们好的成绩。由于田径场四周腹地够大，可以同时容纳将近有1200人的比赛，把位后方具备天然的挡土墙，完全符合标准的竞赛环境，成为全国射箭好手竞逐的最佳场地。而6年来都在这里举办全国性的赛事，就在镇长以及副议长的开箭比赛正式展开。记者高双双玉镇采访报道。